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3月18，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丹妮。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一年一届大代志。苗栗白沙屯姜天宫妈祖，今仔日子时饭店过12点35分出发西境。今年报名的人数要18万人，创下历史新高。高日8暝行程要步练路南，要去北港朝天宫进香，来回差不多是400公里远。因那上头前的头旗，带领坐香灯卡，西顶的人阵有甲几公里长，现场是闹热滚滚。在信道的呼声当中，已经无疫惊喜的妈祖神像被车出神龛，对山边妈祖的乱叫斗阵来合救，粉红超跑神轿准备出发。今年白沙屯进香入境活动报名人数将近18万人，创历史新高。加上无报名信徒，有个会添超过20万人。进香队伍上头前的道旗，因遐香灯卡行，人是有够济，有数公里，互台线闹热滚滚。今年往北港进香，差29个就突破18万人。咱所有的香灯卡，伫咱的进香活动的中间，要注意人车的安全。天晴线图是正热情，沿途拢有人用用是杯甲矿泉水来结缘，迎接一年一度地方传统大代志。咱入边大卡也拢到场来拜拜，祈求国泰民安。恭祝咱天上圣庙妈祖婆此行前往北港进香，一切平平安安、顺顺利利，互咱白沙屯妈身体更加显赫，香火更加鼎盛。会当保庇台湾国泰民安、风调雨顺。白沙屯妈祖进香来回差不多400公里，每年进香天数甲路线全靠妈祖的指示。今年9天8暝行程去返回急，有个路南6天，第3月23到目的地北港朝天宫，等下一日下晡2点35分回宫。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山难的意外，在台南有2个建筑师16做伙去爬玉山，其中一个人形容身体无爽快，全咧昏去。嘉义县消防局虽出动去救人，不过去到现场的时阵，这个人已经无生命现象。也那新北市瑞丰的3条岭，昨晚有6个民众去爬山，半路有2个人无细致跋落山坎，赶紧送病院，要是救无回来。山友爬玉山前方身体形象无舒适，倒在涂骹，救援人员马上出发救人。预计要把这个伤者拖到那个前方的那个三角点上。到现场，山友已经无生命现象，大家用拖的方式将剩5山友救到玉山三角点附近，但空勤队直升机救援。为台南来2个建筑师16烧香爬山，其中1个人攻顶进前无舒适倒落，朋友马上为伊做 CPR， 所有人员也伫4点钟的后到位，可惜命无救回来。该名男性登山客已无呼吸、心跳等生命征象，消防人员给予固定的处置，于17日8时申请直升机吊挂。新北市瑞丰区3条岭也传出意外，17下晡点外，2个人去爬山，2个60多岁查甫人无细致落入6楼悬的山谷。原本有这么宽，对，突然内缩，差不多剩下1个脚步。然后我听到大叫的时候，我往回冲，一直冲，不晓得他从哪里跌下去。走到那里的时候，才知道是直直的，那边完全都没有坡。是有2名民众滑落山坡的一个情形。2个伤者经去送医抢救，可惜也是救无回来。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阁通报2件，那亲像是虐待囡仔的案件。这2个案件的囡仔拢是外籍移工的囡仔，其中1个婴仔已经不幸过往，另外1个囡仔是重伤昏迷。针对最近少年所逼出虐待囡仔的案件，行政院长陈建仁强调讲，这是中央甲地方爱共同解决的问题。3月18日，卫福部嘛会去立法院做专案报告。
台北市府警官标顶面大会所多念户，共错囡仔人虐待死去的1岁查甫囡仔，有家长发起开对不起行动，要伫3月17、31，还有4月初7 3天，到双北市政府来献花悼念，要求政府爱重视虐待囡仔案件。不过案件还未平息，台北市搁再表示2件，敢若像虐待囡仔的事件，2案拢是外籍人士的子女，其中1人已经死亡。3月15号，台北市政府社会局接获2起无国籍宝宝疑似感染诺罗病毒，1起已经死亡，而另外1起目前仍在住院当中，司法的相验还未进行，问题的真相尚待厘清。我们仍然向中央提出了儿少重大的一个保护事件的通报。根据社会局了解，一个文山区的查甫婴仔，敢若去喂到诺罗病毒，送病院了后不治死亡。死因即阵也等待司法的相验。另外一个案发伫桃园的囡仔，最后照顾人来到台北，要找关爱之家人员来协助。送病院相关发现，敢若疑似喂到诺罗病毒，囡仔拢毋知人啊。经过急救了后，状况已经慢慢稳定，不过互发现身躯有乌青，相关单位也拢真重视。台北市长邱万安也伫16去视察。来自不同的家庭，在调查的内容这边，我们因为还没有得到结果，所以就没有办法特别说什么。可是确定就是有一个小朋友，他现在正在恢复中。这2个小孩是病毒性肠胃炎，还是疑似诺罗的一个感染，都只是一个臆测，因为没有相关的一些检验的报告，所以没有办法做确认是不是因为诺罗造成的死亡，那恐怕要再做进一步的一个厘清。疫情调查了解，关爱之家除了死亡个案以外，其他人就拢无喂到诺罗的症状，初步排除互相小喂状况。虐待囡仔事件不时发生，立委也呼吁爱加重刑罚。卫生部保护司是要求台北市进行行政调查，赶紧把相关的资料送到中央。行政院长陈建仁是强调，虐待囡仔案件是中央甲地方爱共同面对解决的问题。18卫福部会第2法院违反委员会做专案的报告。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台南市东区的复兴国小，因的人民册卖种业最近哪像去互海客入侵，顶管拢变做是色情的影片。学校是赶紧报警察处理，嘛甲人民册联络开新的卖种业。针对这点，台南市府强调讲，会甲中央合作甲讨论，加强治安的管理甲监管机制。学校的脸书专页竟然变成色情影片的平台，对于这个月8号，只有逐天拢有放几支影片，互校方赶紧报警来处理。是在3月8号就已经发现了。那当下发现的时候，我们就报警，也顺便一起跟脸书的来做检举。那在这过程里面呢，我们也持续来跟脸书来做检举。可是呢，脸书也有跟我们相关的人回复，好像是无关于所谓的色情，因为他没有达到漏点，只是说不雅。该案本分局已于3月8日依妨碍电脑使用罪受理，并进行侦办。学校嘛赶紧伫学校的网站顶面来公布，同时嘛联络脸书的官方，并且建立新的专页。但是因为当初时建立这个专业的时间是真久，代志发生了后，校方的管理人员看下嘛拢去用移除，无法度马上来修改。因为什么骇客会针对学校的专业来攻击，校方嘛拢唔知影。不过家长因是有一寡烦恼。不雅影片，其实第一个就是杜绝小朋友去看嘛，第二个是学校这部分可能要请学校尽早处理。但是也不能怪学校，要怪那些盗用者，该拍给他多少谁对不对？如果哪一天入侵的是国防部的这个重要的内部资讯链接，那更是值得我们要注意。不管是政府的官网，或是学校的脸书，都应该要好好的来做好治安工作。台南市府表示，将会甲中央合作讨论，加强治安管理，嘛要建立更较紧的监管机制，警方嘛呼吁民众唔通后白点，或者是登录不明的链接，才会当避免遭受到骇客攻击，或者是盗用。记者郑云淡报道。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早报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立法院2019年年底三读通过毒品危害条例部分条文修正案，只要持有5公克以上的3级毒品，都属于刑事犯罪。刑法实施3年外，每一年查到持有5公克以下的 K 他命，还有采获的金额，也是直直的清悬。初步检判，卖毒的贩仔因是挑工甲毒品分做嚼细包仔来卖。就算互查到，嘛袂封关。过来，咱来看《中国时报》。宪法法庭合并30外死刑犯，申请排4月23开庭辩论，会就死刑敢有违宪来做辩论，而且会纳入法庭之友的意见。
专案上班爱伫咧9月23进前宣誓判决。过来，咱来看联合报。海巡署南沙太平岛的码头整修的工程，今仔日举行完工启用的仪式。军方的官员嘛受到邀请出席。因若今仔日主持仪式，还有官员的残疾，海巡署甲军方是拢保密。所来关心咱国中央海运的船啊中飞轮，14载起为中国青岛出港，所甲中国的船啊相撞，有12个人跋落海，加在这人是拢有甲救起来。目前中飞轮还留伫当地咧做调查。另外，讲到最近中国的海警船连续2天驶入来咱金门的禁止限制水域，行政院长陈建仁嘛呼吁中国唔通破坏双方对等的关系。长荣海运长飞轮14透早传出伫中国山东港口青岛港甲中国一个散装船相撞，双方船拢受损。散装船顶悬12个船员落落海，好加载救下了后无啥物要紧。运安会证实这个代志，目前长飞轮留伫青岛港配合调查。因为它是属于我们国籍的船籍嘛，它依规定它会通报啊，通报它只是说啊有从青岛港开往上海准备出来的时候，在港口出来那边跟他们的散装轮有碰撞。运安会回应，因为无人伤亡，无造成当地污染，所以未立案调查，会尊重中国当地处理。最近金门马祖连续发生中国籍船只并船的事故，咱的海巡继续投入搜救，暗过中国海警船连续2天进入金门禁限制水域，中国海警甲海巡署双方对立的气氛是真紧张。我是中国海警，请通报你船出发港、目的港和来自海域的目的。对话动作真多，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台湾讲求国际人道，发生代志一定会来援助。不过，老渔船或者是海警船进入禁限制水域，也来处理。我也要强调，两岸之间对于这一些相关救援措施，应该要做最务实、合理的安排啊，不要单方面啊破坏了这个双方的尊重跟对等的关系。针对中国继续对台湾施压，美国国务卿表示，俄蒙两方无共款的意见，应用和平、无干涉威胁，而且用双方拢能接受的方式来解决。因为马祖甲金门受天气大部的影响，能见度无到200公尺。海巡署表示，在安全的前提之下，会保持适当搜救力量，继续找找落落海失踪的船员。记者综合报道。在高雄中油林花厂新3轻机组，昨日因为管线漏气，一起流出来，造成火烧，嘛产生严重的空气污染。环保局上当会当甲裁罚500万。昨昏早起有真侪当地里长甲立委做伙去中油林花厂的门口，要求行政院都要赶紧决定转型更新，强化安全。事情更新。立委甲24个林园区的里长17伫中油林园厂门口集合。中油高雄林园厂16暗时发生火灾，民代指出中油的设备已经旧啊，效能渐渐降低，已经无法度满足全球净零排碳的趋势。呼吁中油新3轻应该比照新4轻规划。3月10号，林园厂也发生火灾，在不到1星期的时间，3月16号又发生火灾。中油也是地方爱重视这个老旧设备更新的问题。消防出动真侪人来全力拍火。中油林园厂的新3轻机组，16尾暗6点外，因为公路跳脱，造成管线疑似下漏起火。我们开炉之前，现场的同仁自主发现新3轻的低温工厂乙烯成品的冷冻器有一些状况，所以立即停止相关的一个减压查漏。火势一直到半暝尾12点才完全灭掉，嘛造成林园工业区产生大量热重污染物。环保局赶紧派人到现场监测。乙烯冷冻器因发生泄漏引发火警，紧急排至废气燃烧塔处理，致产生明显粒状污染物，违反空污法32条规定。环保局以空污法对中油林园厂罚500万以下的罚款。大火造成空气污染，嘛烧出当地居民对4轻更新进度拖延的不满。呼吁政府伫5月20进前，赶紧核定4轻转型计划，减少居民面对厂内旧设备公安意外惊吓。记者陈环武面交管高雄报道。各位乡亲，咱做伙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台湾北部透早真明显有较寒，日时的温度是17度至20度，其他的所在早时啊是凉凉啊。
19度至21度，也那日下的温度是25度至28度，算是真舒适的天气。咱做伙来看温度。在方面通过甲大陆冷气团导南的影响之下，这方面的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金门甲马祖拢开落雨，北部中南部的山区嘛有短暂阵雨。也那其他的所在甲偏乌是侪云到好天的天气。明仔受到华南分河区刷向东平，还有大陆冷气团的影响，各地温度会降低，雨嘛会较粗。到拜三拜四透早是这礼拜温度上低的时阵，北部差不多是11度至14度，其他的所在是14度至19度，而且会变较大冷。为拜四开始到礼拜，冷气团会渐渐减弱，温度嘛会慢慢来回升，各地拢是侪云到好天的天气。再来关心水情的消息，桃园的石门水库欠水率已经达到4成以下。水利署讲，桃园新竹水产保园啊，就伫要结束啊，所以用水的量应该袂遐尔上中。因那农业部嘛表示，桃园即届有配合用鼻仔甲河川的水来引产，已经减用3成水库的水。淡水期靠春雨假期一半个月，石门水库工作人员赶紧伫方面接近的时阵，人工真好。啊，不过入水量也是远袂赴出水量，水位继续下降。17跳水率降到37.92%，那破4成。水情是毋是真紧张？北水分数表示，3月底农产完成补产，水位下降，有希望登湖。相对现在目前一天整田插秧140万吨的用水量会降到40万吨，会有很大的一个降低的一个情况。农业部表示，有风险性淡水期落雨较少，年初配合鼻塘堵水功能，先引用河川水源，也落实精准灌溉。整田灌溉期用水量虽然大，依然有先着水，尽可能让水先留伫水库。我们农业的用水，目前为止那我们已经节省了30%以上了。对于水库的出水来讲，它当然相对的也会负担就会比较少一点。水位继续降低，依然爱靠天公伯啊！17暗时方面接近，加上华南分河区通过，水库是毋是有雨水入来呢？下的雨量是有限的，所以如果要等到更多的雨势，可能要等到后面更接近梅雨期的那一段时间。若供应得可用水的宝山甲宝智水库，到17着水率伫4成左右。北水分数是表示，得可早就启动自主省水5到6%左右，新竹地区用水也算稳定，因为落雨依然存在无确定的因素，也是呼吁不管是产业也是民生，用水也是爱较省力。记者综合报道。最近看了来看电钱的消息，有风声讲，为4月份开始，民生用电一度可能会起到8块。行政院长陈建仁讲，电钱审议小组会评估，服务价会当维持稳定。也那上总是呼吁政府，希望民生用电起的幅度伫5%以下，工业用电伫10%以下。另外，中油昨天嘛宣布，今仔日汽油起2角，柴油起1角。中油公司宣布，尾摆开始调整计价，供应量上大95无烟汽油计价每公升31块2，创近4个月新高。92无烟汽油29块7，超级柴油27块2，近1个月来油价拢是平平或者是起，这个驾驶上感觉爱加走几抓才能回本。这个成本占这个费用里面来讲，还比例越来越高啊！国际性的你们也解决不了。民众反弹，国际出事都是三浪起。为4月开始台电也要起电价，经济部已经为12开始连4天开电价审议工作小组会议，目前还未定案。不过传出有明星电价1度8块的方案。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拢还未定案。行政长陈建仁17表示，俄乌战争了，所有燃料价格一直欠悬，各国拢大幅度调整电价，为稳定民生起的幅度会比其他国家较低，每1户拢负担得起。很细致的来调整，比较小用电量比较少的这个家户调整量就会比较低，用电量比较高的这个家户就会调整量比较高，而这个企业一直在上升的经营很好的企业，当然上升的幅度比较高。我们有一再的跟政府建议的决定还是在政府的委员会只是背书而已的，期待能够控制在一般民众能够在5%以下。确
7月也能够在10以下，不要调整太高了哈。如果太高的话，可能会带来通膨的压力哈。陈启仁指出，用电权、调复权的可能方向，上总表示，正向向经济部长王美花当面拜托，希望因验过产业发展，起价时阵也好用电大户小可优惠，另外调整幅度超过负担，一定会带动起步价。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冰岛火山，为去年12月份到今，已经喷发第4届。之前为着减少灾害做的人工造冰，会当甲岩浆引导去其他的所在。看来确实有发挥作用。这个岩浆并无影响到重要的基础设施。西南部一个火山岩浆为一条长3公里的泥棚当中喷出来，这泥棚甲2月时阵，也就是顶一摆喷发的位大小拢差不多济。The eruption was quite well energetic, we could say. There was a lot of material coming out, more than in the previous eruption. So lava was flowing quite fast. And most of the flow is going east of the town towards the sea. So it looks like the barriers are really doing the job they were designed for. 17中道岩浆流出卡登河，附近机场运作正常，有名旅游景点南湖温泉是关起来。迄一天进前，岩浆流过，离附近渔村格林达维克就数百公尺。这渔村人口差不多4000人，分别伫去年11月甲今年2月火山爆发的时阵撤离。根据冰岛国家广播公司的报道，有居民前一早才转来，即马阁爱离开，真正外国游客拢无咧惊。To be honest, I wasn't scared or anything. They handled it very, very well. No one seemed out of control or crying or anything. 十六尾海冰岛火山喷发也是去年11月以来第4摆。几礼拜进前，当局观测了后示警，首都雷克雅维克南平的雷克雅内斯半岛就被火山爆发。当局进前建设人造障碍来避免严重摧毁道路甲光线。今年2月火山爆发，就予2万多人无受其影响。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以色列甲哈马斯的冲突到今已经超过5个月。当地粮食甲医疗资源是严重欠缺，有真侪负责人生囝甚至是无法度充分麻醉，而且这红眼啊，佮营养不良，甚至是无法度存活。以色列的民众16日嘛伫首都发起要求停战的抗议，甲警方爆发严重的冲突。以色列继续攻击加沙，和巴勒斯坦民防部门一直伫厝下队内底抢救人命，嘛互当地人道危机继续升温，粮食、医疗的资源欠真大。毕竟每一天有180名有心负责人要身死，也过真侪产妇营养不够，搁要伫无法度完全麻醉之下生囝，好出是红眼仔体型真细汉。They've not seen a normal-sized baby. They don't see them. What they do see, though, tragically, more stillborn births, more stillborn babies, and more neonatal deaths. Caused in part by again the malnutrition, dehydration, and the complications. 为了诉求停战、释放人质，以色列数千名的民众伫当地16日组织伫首都特拉维夫示威，要求马上重新选举，换掉政府。各项物件甲警方包围起来，相杀相拍，一度是爆发严重的警民冲突。We're here to protest this government that hasn't been acting for the majority of people in Israel for a while now, especially since the beginning of the war. Whether it's the hostages or whether it's creating more tension between Arabs and Jewish people. 以下冲突5个多月，已经有超过31500名加沙民众因为战争死亡。为了关注加沙减少人道危机问题，头一只救援物资船登陆号15到加沙了后，第二只停靠塞浦路斯拉纳卡港口的救援船，16日开始装载物资。如果要伫当地16深夜，也是17迄一天出发送去加沙。第头一只船如果嘛会转来到塞浦路斯，继续参加送救援物资的工作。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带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根据英国《卫报》的报道，巴勒斯坦武装团体哈马斯已经放弃要求以色列永久停火的条件。以色列谈判的代表按算3月17去卡达，讨论以40个以色列的人质来交换500个至1000个巴勒斯坦的犯人，还有暂时休兵40天。不过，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也是大真硬，讲攻击加沙走廊南部难民聚集的拉法是未改变的。国际压力无法度阻挡以色列摕到全面的胜利。来看罗西亚总统选举今仔日结束，官方公布初步计票的结果，总统普丁是摕到88%的选票，
看来普丁会阁有6年的任期。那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是批评讲，伊是一个想要落权的独裁者。来关心德国、法国，还有波兰的领导人，两礼拜伫柏林见面，讨论安怎甲乌克兰斗相共。欧洲3国领导人按算提供予乌克兰更较侪军备，包括使用伫欧洲罗西亚防冻结的资产来帮助乌克兰。镜头转来咱国内。香港网络媒体创办人那个险强牧师的强家伟，昨昏透早伫咧台北市中山区刷起互拄着伤，因为伊之前捌因为反送中的案件互逮捕，法院裁定罪名无成立。然后即个事件敢是甲政治因素有关系，警方嘛毋敢大意。目前已经锁定动手姓林早起的通缉犯，被赶紧甲抓到来理清案情。哦，好痛！真痛苦，一直发疼。伫吉林市单救的这香港查甫人，强咬尾17透早伫台北市中山区，互人拄伤脚趾片，经过紧急救治，无生命危险。警方调查，伊透早坐客灵车伫台北市中山区08路落车，疑似因为讲话无拄好，互拄伫酒店消费结束的查甫人拄伤倒伫涂骹。大概4点多，我们接到通报，那林森北路大概在409号前面，疑似有打架，所以我们同仁到场之后，初步发现江姓的伤者，那因为他身上也有带有酒味哦，所以我们就把他送马偕医院去做一个诊治。强家伟捌伫香港创立网络媒体，2019年，常常伫反送中示威现场直播。2021年六四事件32周年，2摆伫铜锣湾聚会现场直播，互警方逮捕。法院最后裁定罪名无成立，不过后来因为被指控攻击警察，被煽动性的刺激角，做考了后来台湾大言语或者是碰撞的纠纷导致后面有一个动手的状况。那目前没有生命危险。那我们也带回一名关系人在厘清。那目前已经锁定一名犯嫌了。考虑强家伟捌涉及反送中运动，是不是牵涉政治因素？警方唔敢大意，已经锁定动手姓林的早期通缉犯，佮通知迄时阵在场的姓林嫌犯的朋友甲犯协助调查，希望赶紧抓到人，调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3月18，11日头火运动到今就要10年啊。苏当时学生甲社运团体冲入去立法院，反对服务贸易的协议，抗争585点钟。这个日头火运动到底对今卖台湾社会产生什么款的影响呢？带大家做伙来了解。这场运动没有结束，我们怀抱理想而来，现在承担责任而去。前24天的日头火运动，伫咧宣读人民议会意见书了后，参与的学生甲公民团体一个行出议场，结束占领国会议场585点钟的抗争。太阳花运动的出现，所以告诉了全世界说，台湾人并不同意说将台湾的整个经济的命脉，所有鸡蛋都放在中国的一个篮子里面。它算是把过去几年来的社会抗争、跟矛盾、跟社会力就是一次性的把它搬到台面上面来。内容是知影群众攻占行政院的消息，就随赶到现场。就对我来说，我在现场拿麦克风，那就是承担这个责任。10天过去，当年的参与者安怎来看日头火运动呢？它反映的是当时年轻人对于一个所谓进步社会的整体的美好的想象。在谈318的时候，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些精神？10年过去了，我们脱离了过去1中的所有的这些捆绑，我们迈向世界，做世界的台湾，独立自主的台湾。日头火运动了后，台湾出现第3势力。不离过有更较侪人伫咧无共款的领域拍拼，有人专心伫环境议题，有人伫教育界，有人继续推测新义民主的可能性，也是参与国际特赦组织的工作。日头火运动，伊毋若是一场学运尔，这是一场影响更较快、时间更较长的公民运动。记者综合报道。为着反对交通违规小罪未记点，嘛未当检举的修法草案，
乡镇连希望推动联盟昨昏伫咧北中南拢发起抗议活动，而且佫呛讲抗争才刚开始尔，所来佫要去立法院大规模抗议。丁辉查某囝被弄死亡的路口，台南伊爸爸炸查某囝生前的物件，被他参加快闪活动，佫一摆画下政府唔通受罚加回头路。对我来讲，拢是每一届出来，拢是对我来讲，拢是每一个疼。但是我相信，阮做囝予我的力量，会当予我继续坚持落。路人林希望推动联名，对北面据点甲限速检举的事件发起系列抗争。17同时串联全台，包含台北、台南、甲高雄等7县市路口，发动快闪过车路行动。佫一摆强调5大诉求，包含道路工程爱改善，还有配套措施，建立驾驶回分制度，交通执法爱改革，家立法院退回修法草案，要求予赛车车祸受害者由家属杀轮椅到现场下关。联名表明抗争只是开始，所以抑佫有佫较高强度的动作。要去更精致、去更审慎的去思量、逐条的去讨论，而不是用这种阿拔的方式，强硬的将所有影响弱势用路人的法案一次要这样修法。只是人与车之间彼此的对立。那我在这里，我很沉痛的要告诉大家，绝对不会有往前走的结果。因为你今天抗议完了，明天换我抗议。职业驾驶是发声，驾驶团体无故意要违规，也希望共款道路安全，发声人车唔通对立，共同争取更较好的交通环境。交通部长王国材进行回应，因为草案送到立法院了后，已经委员安排公听会，伊会亲身参加。望各团体面对面来沟通，大家有共识。记者综合报道。准公共幼稚园第3期8月份上路，教育部顶一日提出相关客划草案，明定包括这3年违法对待囡仔，若查出是事实等等的情形，就袂阁继续签约。根据了解，桃园10外间准公共幼稚园已经把招生的资讯摕落来，避免无必要的纠纷。也若家长团体认为讲，虽然可能会影响囡仔受教育的情形，不过确实有必要确保上课的品质。幼儿园不同管教情形常常听到，尤其准公共幼儿园第3期会伫8月开始，教育部进前提出相关契约草案，明定包含近3年违法对待幼儿事实、师生比无符合规定等情形，未阁属于桃园10外间准公共已经贴招生的资讯，避免后续无必要纠纷。政府你在花了人民纳税钱，你有责任有义务为这个政策负责，至少要做到审查的机制嘛。好，第二个后续的查核是考核的机制嘛。你这个讯息要让家长知道。桃园教育处统计，差不多3500个幼儿会受影响，不过家长团体认为，实在有必要爱确保准公幼的教保品质。不过幼教团体表示，亲像师生比一摆教费的要求、招生人数减少、甲师资人力调整这个问题，相关成本的增加，政府拢爱有配套和业者补助。原本是1:15的架构变1:2，少了3个小朋友，机构会有相对应的付出。政府这个配套要怎么去补助这3个孩子的缺额的费用？这个所谓的配套，讲直接一点就是住的措施了。对各方意见，教育部强调，目前在规划准公共幼儿园的第3期合作要件草案，会继续收集各界意见，赶紧定案。记者综合报道。在台中市有212个巡守队，不过有不少基层反映讲，因的巡逻车上过久啊，现在有故障或者是吊车的情形。政府敢若补助换新车上济24万5千块，其他的都要地方家己想办法。不过地方根本就无法度来负担，希望会当放量补助5年来中古车。也若市府强调讲，每一年拢有编预算来补助换新车。不过资源实在是有限，而且各界会当斗3工。是都会啊。车道发动特色会，台中市南区西川里消防上座队的巡逻车已用20年，3年前地方总钱买2手车协助维护治安。不过执勤的时阵，常常发生袂叮当、冷气故障等状况，维修保养的费用1年要付15万，互里长真困扰。老车毛病就会多嘛，那第一个比较会损坏的可能就是变速箱，再来就是动力方向盘，
那引擎的部分也比较容易损坏掉，年龄太久了有必要是应该换新的啦。怎么说？因为要巡逻嘛，比较安全啊。有时候临时要用就不能用啊。政府规定，每台新买顺路车应申请上悬14.5万的补助款，其他由消防上助队家己走总，也到风景卫生车卡票到780万，扣掉补助地方议员无法度负担，希望大众市府应放任了解。5年来中古车也应补助，民政局表示每年拢变预算，互顺手队买新车，若车超过15年，里程超过20万公里就应申请。年限不要超过15年以上的车子这些如果超过了，我们都可以让他换新的车子，也都一样照旧再来补助了市府强调，台中消防上助队有212队，县市合并了后，到即马已经换顺路车119台，机车108台。政府资源有限，也希望各界应出钱支持各地消防上助队。记者综合报道。迄阵时有袂少民众拢会出去行搭。不过，有民众去住屏东垦丁的一间民宿，业者毋但无开发票，还佫讲开发票都要加5%费用，或者民众是感觉无合理。消保局提醒，若是达到营业税爱扣税标准的业者，拢爱主动开发票，而且介绍嘛要写好清楚，敢是已经有包括5%营业税，避免有逃走税嫌疑。屏东垦丁海景真水，街路上餐厅、旅店也个民宿真多，真侪游客来遮佚佗。不过民众15开6000外，住一间民宿，退房时业者确实无开发票，甲伊问了后，讲开发票爱加5%费用，互民众感觉这个国内旅游品质无好。官网订的，所以那个价格比较高。之后还要住的话，直接私讯他们官方来的话，可以有比较低的价格。我们问他说有没有开发票，他说有，我们就跟他要嘛。他说我们一开始没有说，所以现在要再加5%才会发票。屏东公路处接报了后，介入了解，确认民宿已经达到扣营业税标准，依法必须要开发票，已经要求业者来说明。业者是解说，官方网站定榜有优惠介绍，则无主动来开发票。有做优惠的折扣，我们客人没有提起的话，我们就没有开立发票。我们会重新检讨，把官网那边的价格全部都调回来。业者系实地讲会检讨，消保官提醒，只有销售额较少，采协定扣税业者才会使打告时免开发票，若无拢必须依法主动来开发票，以免有这个逃走税嫌疑。如果这业者有开发票的义务，就必须要就是收取那5%交给政府。像有一些工程报价单，本报价未含税，所以他要再外加5%，本报价内含5%，把5%换算进去了。不管前者后者，他都是有收取5%。消保官讲，广告卖价是不是已含5%的营业税？业者应该写清楚。若发现业者有无开发票，即敢若逃走税行为，民众使向当地税务机关来申诉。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在台南市真受欢迎的观光景点安平树厝，最近去有民众发现讲路牌英语翻译，甲树厝 Tree House 写作是 Tree Mouse 树鸟鼠，互大家看到是雾煞煞。台南市交通局表示，可能是厂商物料唔对起，已经甲原底牌仔拆掉，即马已经换作是新的啊。安平树厝是台南市热门观光景点，吸引不少游客去翕相。不过详细来看下路牌，英文翻译却是甲树厝 Tree House 写做是 Tree Mouse 树鼠，互人感觉是真奇怪。外国人如果看到，就说我们台湾的英文怎么这么差劲呢？可以理解百忙之中会有小疏漏，但还是要检查一下会比较好。民众讲，台南的观光客真多，英文翻译部分确实应该更加细腻。外国旅客也一了就看出这准哦。I just come from here. Your Anping Tree House. House. No yes. mouse. No house. Yeah, it's a mistake. 民意代表也要求市府的相关单位应该赶紧来修正，以免互人笑。台南市交通局是讲，可能是厂商做唔对啊，已经将错误路名牌给拆登去了。路名牌音译错误一案，本局早上已经将错误的路名牌予以先拆回，后续将紧速复旧。误植了哈，转而变成 Tree Mouse 哦，这个造成这个很大的一个笑话啦。安平这几年来一直在这个观光的一个表现上也逐渐这个可以迈向国际城市的一个之列啦。英文的一个这个注解翻译就相当的重要。
其实这毋是台南市头一摆翻译出包进行闸门开刀造桥的英文填牌，才互民众发现写毋对去。台南市水利局也派人到现场来看误错误，并且赶紧完成修正。进前的历史建筑新华武德殿英文翻译也讲毋对，固定的古迹一在金城英文翻译也无统一。想变做国际化观光城市，英文翻译确实一直写毋对，要好好来检讨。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的国家交响乐团去年去美国巡回演出是真受欢迎，后个月要去澳洲表演。咱公司的团队进前嘛有带因去到美国为因做记录，昨昏举行纪录片的首映会。那希望看到乐团这一路行来艰辛苦涩，嘛看到因透过音乐来达成国民外交。地方，然后让这当地的人去认识说，哦，这是台湾乐，这是属于他们的面貌跟他们的声音。NSO 国家交响乐团去年去美国巡演，伫咧当地受到热情的欢迎。后个月特别过去澳洲巡演，用招牌安可乐曲，让大家听到来自台湾 DNA 内底声音。那所以《福尔摩沙的天使》这首作品很特别，它是一个管弦乐的创作，但是好像不需要语言，就是听到萧老师的作品就可以感受到来自台湾的这个 DNA 里面的声音。公司团队去年对乐团去到美国翕巡演的纪录片，这个纪录片的制作团队嘛举行首映会。表示这场巡演绝对不是单纯的演出尔，是透过音乐嘛要来达成国民外交。它的规模很大，对，然后人物很多，然后整个巡演其实不只是演出这件事情而已，像去双向园啊，就是这其实有点背负了这种软性外交的这种使命。我想爸爸妈妈。哎呦，爸爸妈妈也想你呀、爸爸妈妈还想你。跳脱平平的描述，无起无落的纪录片手法。导演讲，伫咧摄影的期间，上使人难忘的，就是记录着幕后的踏踏滴滴。一般也是看到他很优雅的在弹那个竖琴，那刚好竖琴老师在行前之后，我们刚好碰到他，然后他就说他那个包包里面装满了40几条琴弦，有时候可能在演出的时候就会断掉，然后他就必须要偷偷的换这样。乐团伫咧后个月，搁要前往欧洲的古典乐圣地瑞士、德国甲法国，展开疫情以后的第2届巡演。乐团嘛希望透过台湾交响乐，让世界各国会当熟悉到台湾的好声音。记者林旭凯台北采访报道。来看嘉义一年一届的大型艺术活动——草草戏剧节。今年是已经办第16年啊，所以这一届嘛运用做16岁这个概念来规划出长青春的主题，要让大家看到家己的艺术发展。接下来我又是一个人了。剧团的演员伫联会内底讲口白，顶面阁有行所有精彩演出。伫家己园举办16档的草草戏剧节，今年用长青春做主题，阁甲展览甲戏剧结做伙，要呈现无共的感觉。这届来到草草戏剧节内底，你会使看到，阮有6种无共的分区，阮透过6种无共的角度来讲青春这议题安尼。甲阮的骹步拓甲阁较侪的所在，这是第一个。我感觉今年阮交民雄在地的关系是愈来愈密，而且因为2个周末吼，正做讲。10天为期10天的一个艺术节庆，啊，过来就是讲最重要，就是讲阮今年增加内台演出。除了戏剧的演出，草草戏剧节阁邀请8个策展单位，伫表演艺术中心甲民雄乡提供导览、音乐讲座或者是工作坊的内容，要让在地文化甲戏剧艺术有新的发展。很多的那个装置的部分的不一样的体验，我觉得跟去年还蛮，就是小孩都会想要进去看一看，那里面是什么的呈现。小朋友。第一档来的时阵啊，无啥有兴趣。到第2年、第2档、甲第3档的时候，我发现讲，阮即摆已经有法度物件买，有物件好食，好坐咧一个所在遐看人咧表演。有点戏剧这种，稍微有点沉重的主题，但他们把它都很弄得很热闹，所以我觉得反而就这个角度上来讲，反而很贴切，可以形容某种16岁的那种青春啊。阮剧团表示，用做16岁的民间风俗来举办这届戏剧节。除了是一个纪念，嘛希望在地戏剧艺术的发展会当愈来愈成熟，豆豆来担起地方文化传承的责任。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那讲到中华真出名的料理，真侪人拢会想到肉丸、控肉饭或者是蛤蟆面等等。
不过观众朋友敢知影这小食是安怎号名的？料理的手路是安怎来的？中华南国国小举办食食的文化课程，邀请对中华食食真有研究的作家陈淑华来演讲，要让学生囡仔对食食来了解故乡的文化。其实 “g” 有2种发音啊，那个好像泉州音是说为，而且你到南部去不叫 “g” 更吗 ？“g” 那。台湾小食鸡卷，敢若是发音讲法的几啊种，佮有辣甲面。是因为辣这个动作号名的。中华南国国小为着让学生了解在地的食食文化，邀请作家陈淑华演讲，不少小食囡仔人拢无听过。黑白切是我今天第一次听到。也没有吃过的东西，甲囡仔介绍这中华上界有中华味的吼，这在地的食材啊，在地料理有啥物样的，有啥物款的特色，有啥物款的历史甲故事伫咧背后。金鼎奖作家陈淑华出过几啊本料理食食的册，因为伫中华出世，伊嘛对遮的小食文化真有研究。陈淑华解说，中华猫翅面、蛤蟆面、清芳的汤头，正是因为有海味、嘛有肉香。另外，控本地式料理手法，即阵正做控肉饭这项食物的名，这拢是食食文化趣味的所在。中华的迄个汤头最重要，因为用到蛤蟆、花甲啊，佮想办法甲这个蛤蟆味甲这猪肉吼结合做伙。变成一种山海交融的滋味，安尼。即摆囡仔对咱即摆咧食中华的即个食物较无感情，咱就是请老师来即个做演讲，然后会当互我甲囡仔共同，阮要去创造即个菜单的时阵有更较侪想法。南国国小举办的在地食食文化课程，除了邀请作家分享，嘛甲在地店家合作，带学生洗菜市啊，认捌食材。未来阁会安排料理课，互学生设计菜单，亲自煮一道中华味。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3年前，庆雅高尔夫球的公开赛重新启动，在地人是真喜意这项运动，加上国际企业的赞助，真侪在地囡仔从细汉就接触山球这项运动，有的人甚至立志要成做职业选手，而且在地嘛真积极培育人才。囡仔一个徛在头前接受指导，大家拢正认真伫咧听教练安怎教。高尔夫球运动伫咧肯亚怎么正流行？自从3年前肯亚公开赛伫疫情结束了，重新个比赛，民众对高尔夫球就更加有兴趣。Extremely important. So in the last 2 years, we've doubled the number of kids who play golf, and some of the initiatives that. 自2022年开始，高尔夫球世界巡回锦标赛有新的赞助商，这间来自阿拉伯国家的企业，那提供比赛高额的奖金，也投入真侪资源推广高尔夫球运动，肯定也受到这边的好处。24,000 balls have gone to 30 golf clubs around the country. We as Junior Golf Foundation have gone from 0 coaches who knew how to coach juniors to 100 coaches from around the country. 有专业的师资就更加有机会培育新生代职业运动员。肯亚的囡仔自细汉就开始拍高尔夫球，那拍出兴趣，也拍出无同款的人生。I hope when I grow up, I may become a professional golfer and be competing at the LPGA. 除了踢骹球加电竞，高尔夫球已经成为肯亚新世代电影接触的活动。伫咧民间大力的推广，这几年已经有一寡少年选手有真好的表现，有机会成为世界性的运动明星。公司新闻牛岸编译。天气报你知，咱做回来看今仔日各地温度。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1度。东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6度。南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8度。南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4度。咱来看外岛地区，11度至22度。还有未来这3天的天气。
感谢各位乡亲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丹妮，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